안녕하세요. 여러분, 晚上好啊。试卷都写完了吗？怎么可能？那么多试卷，怎么可能都写完？晚上好。这只狗啊，它就很喜欢舔，就很喜欢舔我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就只要我一把腿放在这里，它就开始舔。然后我现在就把腿包起来了，舔狗，真的舔狗，这是真的舔狗，咱也别说，这是真的舔。咱们就是说，一个化了妆不直播的动作，简直是可惜至极。晚上好呀，对吧？简直就是可惜至极。虽然今天这个妆是我随便化的，花了5分钟化的。谢谢。这夸的我都不好意思了啊！你好像一个水军啊。作业做完了吗？做完了，今天的做完了，明天的没做完，明天继续，每天继续，每天都如出一辙，重复。咱们每天就是一个。谢谢干啥啥不行，跳河第一名的荧光海，谢老板，谢老板。啊，你没有作业，你长大了就会有了，你长大了就会有了。其实我这也不算作业，我这算是，这算复习。你高一也没有。你长大了就会有了，高考的时候你就会有了，毕业了才没有。对，毕业了可能都有，毕业了可能都会因为生活中的种种烦恼。做人生作业，今年高考吗？今年试试，谁啊？姑怎么啦？好，但是我好像没薯片了，就那个综合包。好，没事儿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没事儿。救命啊！菌菇刚来，菌菇，我想买一包你们的薯片。生怕我不给他是吧？那怎么可能？想考个高中历史教资的面试都因为疫情推迟。对，我这边我当时就在想，我本来就是今年要培训嘛。哎，那我们这封着，这也没有个时间让我什么时候解封。我这一个封着的状态，难道学校怎么开学啊？我在想学校怎么会开学啊？我怎么出去啊？对吧？我很奇怪呀、啊，怎么沟通是吼的？因为我怕他听不到，听不到。学校也封着吧？对呀、啊，那你不觉得今年高考的人就是一个……今年高考是不是就是一个难上加难？真的难上加难，延期是延期了，但是你说有很多那种。可是很多人都要上补习班呢，以前都能上补习班，现在都上不了补习班了吧？
全靠自觉，真的，在家静默的这段时间全靠自觉。咱们就是说一个，咱们就是说，这本本子已经被我写的遍体鳞伤了，唉，真的难。数学是我这辈子的痛，但是我虽然一直在研究数学，但是我历史、地理、语文、英语还没复习完呢，我真的要哭了啊！家人们，救救我吧！满满的辣条味道，是的，比较自律的，其实我已经不算自律的了。我其实咱们就是一个效率挺低的，因为我一道题我就能花上二三十分钟，实在太笨了，对不起，真的太笨了，我真的无语了。数学就是真的好费时间，咱们一个眨眼啊，20分钟过去了，忍一下就好，毕业后数学完全没有。那哎，我在想，我为什么要花这么多时间在数学上呢？我不能多下下功夫在文科上面吧，对不对？家人们，突然我想到了这句话，咱们为什么一定要放在我不适合的那个课上呢？对不对？从明天开始，我就要开始复习文科了。明天开始，我就一个文科取胜的状态，面对高考。偏科打没？咱们先把文科一个100%、200%的这个掌握程度，然后咱们再钻研数学。我就不信了，我之后的几个月，我数学不能进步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数学难一点，大家都不会。不会，大家都不会的。有些人呢，他就是一个变态，他就是一个智商250，他们就是一个智商300、250的左右的这个状态。咱们就是说，就算这个数学题出的再难，他猜，哎，他靠往届他刷题的这个频率，他这个刷题的这个感觉，他也能把答案蒙对。就有人这么变态。谢谢墨子的荧光棒。不用考数学了。谢谢 Reason 的奶茶。当年最后一题基本不看的，我感觉我最后一题也基本会放弃，实在是太难了，实在是太难了。我怎么觉得我日渐觉得我这个脸越来越大了呢？谢谢小紫的荧光海。你看瘦脸吧。是的，被你发现了。好久不见，真的好久不见了。听歌听歌，大家要听歌吗？好听。啊？高考数学教卷放前面答就都是空白的，大家感觉都更很讨厌数学的样子。唱歌，这一身粉粉真不错，它其实有一个帽子。我觉得，如果我现在是高一的话，我也很喜欢数学。但是如果，但是我现在没时间了，所以说，我觉得数学咱们就是先放一放。又爱又恨，真的又爱又恨。我对数学就是一个，我弄懂了以后，我爱死它了，我简直就是爱的不要再爱了。数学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东西？就是把它解会了以后，我就觉得我是这世界上最聪明的人。我是这个世界上最聪明的人，谁都没有我聪明，咱们就是一个大快乐。但是呢，如果我没把它学会的话，我就是一个气到自己就是没有耳朵、没有眼睛、没眼看的一个状态。
倒三角函数，三角函数，我讨厌你，哼，我真的讨厌三角函数，哼，还是我。导数，导数都还好了。导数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导数、切线方程什么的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大概的我都明白了。三角函数不一样，三角函数它是变着法来的搞我，真的搞，真的搞。还有数什么等比数列也难，但是只要背公式的话，等比数列其实比三角函数简单多了。导数也挺难的，其实。导数后面的大题会作业，大题不会，填空会。三角函数公演不好吗？这个我不予评判，我只评判数学中的三角函数。我怎么配评判我们 SNH48 的公演呢？我不配，好吗？我不配。立体几何，其实几何也挺难的，但是几何吧，学会了就挺简单的。选择题答案蒙 C，他们都说 C 的那个是最正确率是最高的。谢谢阿苏苏的荧光海，谢谢云总的奶茶。唱首歌。你在门外听我练着诗句，我为你备一件蓑衣，琴声传到许昌百姓的家里，有人欢笑有人在哭泣，心之深处我眼落下了泪一滴，随身挂不了思乡的心绪。你弯曲做蝴蝶从窗框上飞起，飞过我指尖和眉宇，呼吸声只因你渐渐远去，吹了灯让我拥抱着你。刀口蒙蔽错了，荧光还有啥服务？荧光还有啥服务啊？我还没想呢。你们想有啥呀？你们想有啥呀？看亲戚的孩子被折磨，咱们就是说一个奖励一道数学题。那你们真的是我的好粉丝呢，谢谢你，也不是不行，也不是不行哦。你们刷一个荧光海，我现场写一道数学题。奖励背一首诗。小荷才露尖尖角，早有蜻蜓立上头。谢谢圣光的荧光海。快做题，我给你念一首诗吧，我给你念一首诗吧，我给你创作一首诗。你是一个男生，而我是一个女生，
我们在这儿相遇，在我的直播间相遇，缘妙不可言。将进酒，杯莫停。将进酒，将进酒是初中的那个要背的吧？你可以退，你可以退款吗？不行。哎，我记得我背的最熟的一个诗就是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还有那个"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。不闻机杼声，惟闻女叹息"。背的最熟的是这两个。哎，还以前还背过啥来着？以前还背过啥来着？"将进酒"，好像是一首歌。之前背过一首歌，就是背过一首歌，好像基本都变成了歌。观沧海，哎呀妈！好熟悉，都是熟悉的陌生人。这些诗都是熟悉的陌生人啊！《琵琶行》，对，《琵琶行》，我的天，谢行在了荧光海。你们干嘛？你都想让我做题是吗？行，我现场背诗，怎么样？我现场背诗。现场背诗，地上的是酒店。我来看一下，来一首首背，很好。我今天背《关雎》和《静女》，怎么样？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，这好像有点熟悉的陌生人呐、啊，好熟悉。好熟悉，好熟悉的陌生人哦！你背过吗？我背过，我背过，我背过。参差，君子好逑，好，君子好逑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。荇菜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。辗转反侧，参差荇菜左右采之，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左右芼之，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，乐之。貌，好，我来背了啊，《诗经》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。辗转反侧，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关关雎鸠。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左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。等等，不要急，偷看，我这刚读两遍了，还不允许偷看了。啊！你们不要提醒我，背课文了，提醒我的都是不行的啊，都是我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等一下，不要急嘛！哎，这就给我走开！
走开走开，拿着读吧，我多读几遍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，辗转反侧，辗转反侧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嘿。不是花多久啊？不知道，是不是烫嘴啊？挺烫嘴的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绷不住了，家人们。蒹葭，对，之后还有《静女》和蒹葭，《蒹葭苍苍，白露为霜》。所谓伊人，在河在水一方，溯溪从什么什么，溯洄从之啊，溯洄从之，道阻且长，忘了，什么溯什么，哎呀，放心，我会记起来的啦。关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思服，我天哪！我14号有个指挥，感恩的心，我的天，我可以白嫖发型了。Yes， 我呢？溯洄从之，道阻且长，溯游从之，宛在水中央。好熟悉。今天一定要把这两篇背出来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看起来很对的样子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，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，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请解释，你是让我背出来好吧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关关君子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怎么写来着？关关雎鸠，雎鸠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寤寐思服，辗转反侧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左右芼之，求之不得。啊，这什么鬼？啊，我还写吧我。提笔忘字。我决定了，我还是要一个抄写的状态。关雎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
参差性在左右流之窈窕，淑女，寤寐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悠哉，这在干啥呢？这是我的粉丝给我刷了荧光海，我给他背一首诗。悠哉悠哉，你都要背出来了，笑死！我也快了吧？辗转反侧，蹦迪有啥服务？蹦迪暂时没服务。这个背古诗的这个也只是这个最近这段时间的服务，的确是学生党。因为我快高考了，我的粉丝爱我，他们给我刷礼物，让我背课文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，淑女，琴瑟友之，参差荇菜，左右貌之，窈窕淑女，中古乐趣。你蹦迪要不摇一段？一个科目也不是不行，先让我背课文吧，好吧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，是不是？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那个什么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没偷看，我没偷看。寐求之，参差荇菜，你们给我次序打乱了。琴瑟友之，参差荇菜，左右貌之，窈窕淑女，中古乐之。重新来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参差荇菜啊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中古乐之，乐之。哎，它上面写的注释是中古乐之，我刚刚也是读的乐之，为什么？
月之乐之，它上面写的是乐使之快乐。为什么？故意的是吧？搞我，在这搞我。版本不一样，有可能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君子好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窈窕淑女，是啥来着？寤寐思服，寤寐什么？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背出来了，哈哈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。参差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好了，过十分钟不可能忘，哼，我复习两遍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我很聪明吧？抽查没问题。下一首，咱们直接来干下一首《静女》。静女来，谢谢爱素素的荧光海。加一首《静女》，《静女》与其书，这该怎么读啊？陈，我好像是一个文盲，这么大的人了，竟然不认识字，不敢确定这到底是啥字，大家能帮我去搜一下吗？静女奇书后面那句话怎么读？那句话怎么读？我不是文盲吧？我应该不是吧？静女奇书后面那句话，沉郁吗？郁，沉楼，沉郁。你来陪我了，快来快来！静女奇书后面那句话怎么读啊？鱼，沉鱼。鱼。静女不是不考吗？背了，那我先背了再说。这么多事儿呢，就。静，依于，以我于沉鱼是吧？思我于沉鱼，对不起啦，文盲暴怒了。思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似我。似我于沉鱼，是这个意思吧？静女奇书，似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吗？踟蹰吧，以我的那个记忆是踟蹰，急死你了！静女奇鸾，以我同。铜管，铜管有味。
公关有为，淑则女美，说月月通月哦，月意女美。为啥我总觉得怪怪的？我也觉得怪怪的。哎呀，我不是有电脑吗？救命！我搜一下不就好静女其书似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。静女其鸾以我同管，同管有为，同管有为，同管有为。月亦如美。会题寻美且意，字幕会题寻美且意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嗯，把标音标课本上吧。你说的对。你说的太对了，我这个静女给我背的我都不识字了，怎么能这样呢？好了，我在学啥呀？我在学语文。好了，静女其书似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。静女其书似我与沉鱼，我这个平翘舌音真不行。静女其书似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。搔首踟蹰，搔首踟蹰。静女其鸾以我同管，以我同管，同管有委，同管有委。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字幕窥题。字幕窥题，寻美且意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寻美且意，卡脱了皮。静女其书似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。静女其鸾以我同管，同管有委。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字幕窥题，寻美且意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啊，太难了！天哪，这么晚了，我要赶快趁一点之前把这两首背完。背完了以后，那我要去卸妆睡觉了。明天还继续学习。哎呦天！加油！我是最胖的。嗯，静女其书，
妓女提苏，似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，妓女其鸾，以我同管，同管有尾，同管有尾，月亦如美，同管有尾，月亦如美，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，寻美且意，我写一遍吧，写一遍。妓女，爱而不见，搔首踟蹰，妓女其鸾，以我同管，同管有相位，月亦如美，字幕会题，寻美且意。你要干嘛？臭狗！寻美且意，非如之为美，美人之仪，妓女其书以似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啥来着，我想想，爱而不见，爱而不见，爱而不见是啥来着，爱而不见，然后呢，我想想，搔首踟蹰，嗯，好，晚安，晚安，加油，加油，好的，没问题。妓女提书，妓女提书，妓女提书，嘟嘟嘟嘟，搔首踟蹰。妓女提书，似我于沉鱼，见搔首踟蹰，妓女提鸾，以我同管，同管有尾，嗯，月亦如美，进字幕愧题，你烦死了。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，什么且美来着，且意，什么什么啊，寻美且意，非女之为美，寻美且意，非女之为美，寻美且意，没那么多纸啊，我现在只急需本子，全中心都没一个新本子。字幕愧题，寻美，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，怎么写来？字幕愧题，寻美且意，
非女非汝之为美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，美人之仪。静女其书思我与沉鱼，静女其书思我与沉鱼。在干嘛？你又在吃？你怎么什么都吃？墙皮都吃啊？啊？爱而不见搔首迟蹰，静女其鸾，静女其鸾。爱而不见搔首迟蹰，静女其鸾。静女其鸾是啥来着？静女其鸾，忘了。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铜管有尾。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。什么且什么且美来着？什么寻？寻美且意，非女之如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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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美人之仪。静女其书，静女其书，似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搔首迟蹰。静女其鸾，静其鸾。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铜管有尾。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。什么且意？寻美且意。字幕愧题，寻美且意。字幕愧题，寻美且意。非女之非女之为美，非女，非汝之为美，非汝之为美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静女，静女其书，似我之。似我于沉鱼，爱而不见搔首迟蹰。静女之鸾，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铜管有尾。然后下一句是啥来着？脑袋呀，我真的是要揍死自己。铜管有尾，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然后是啥来着？字幕愧题。字幕愧题。什么什么且意，什么真的记不住，我的天哪，能这么记不住吗？静女其书似我与沉鱼，你们没听过静女？静女没听过？关关雎鸠，静女，还有个蒹葭。静女其书，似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搔首迟蹰。静女其鸾，静女其鸾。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。静女其鸾，静女其鸾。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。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。字幕愧题，字幕愧题。然后是寻美且意，寻美且意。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哎呀，我给背出来了，背出来，再复习一遍。静女，静女其书，似我与沉鱼。不背这一篇，都要背啊，我就是都背了吧。
黄冠军就，劲女奇书，劲女奇书，似我与沉鱼爱而不见。那个烧骚手持锄，劲女之鸾，什么铜管，什么劲女之鸾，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然后是什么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，然后是啥来着，你的脑子怎么回事，记不住呢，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，不，我一定想到月亦如美啊，字幕溃题，字幕溃题，寻美且意，字幕溃题，寻美且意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，好吧，再来一遍，都记起来会背了，我的脑袋不好使。劲女，劲女奇书，似我与沉鱼爱而不见，搔首持锄，劲女奇鸾，以我铜管，铜管有，铜管有尾，月亦如美，月亦如美，字幕溃题，寻，寻什么来着，寻，寻美且意，寻美且意，寻美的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，哼，谢谢蔚蓝的星空的荧光棒。好了，我把关关雎鸠复习一遍。关雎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寤寐思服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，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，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，参差荇菜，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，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乐之。错了，那我再想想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谢谢狙击手的玫瑰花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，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窈窕淑女，不是，没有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悠哉悠哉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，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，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，参差荇菜，窈窕淑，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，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，对了吧，对了，明明是对的，好，再来一个劲女，怎么穿成这样的，因为狗狗要舔我的腿，所以说我就把腿伸进去了，把劲女背了啊，劲女，劲女奇书，似我与沉鱼，似我与沉鱼爱而不见，那个什么，搔首持锄，劲女奇鸾，以我铜管，铜管有尾，月亦如美，然后那个字幕溃题，那个字幕溃题，然后那个我想起来了，我马上就想起来了，字幕溃题，那个什么且意来着，我真的我会生气的，怎么且意啊，字幕溃题啊，字幕溃题，字幕溃题，什么且意来着，寻美且意，寻美且意，
非女之如美，非汝之为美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可恶，多读两遍我就不信了。关雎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。窈窕淑女，寤寐求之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芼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静女，静女，其姝自我与沉鱼，爱而不见，搔首持足。静女曲乱，以我同管。同管有尾，乐亦如美。自慕窥题，徐美且意。非女之为美，非汝之为美，美人之仪。我成功在一点之前背完了，我真是的，两首诗背我背到现在，什么鬼，生气了。国殇，屈原。乐府之诗集。摇一节和摇一段，摇一段摇不动了，今天救命啊！我来看看有什么摇的科目一、科目十，摇一段吧。科目一，摇完我就下播了。不摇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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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下播了，再见了，家人们。谢谢狙击手的四个荧光棒，晚安了。谢谢行仔的荧光海，晚安。